如果你跌倒了失败了其实无所谓，不影响成为的人，有天如果会更雨过会天晴，拨云会见日，最棒的你没有输过谁，让你心舒服挣脱，自信会给你勇气，勇敢面对生活，勇敢的面对恐惧，无论你对不住你对美好的憧憬，再苦再累别忘了沿途的风景。嘿，轻轻的飞动我的感觉色，反应过来的时候我已在年少，所有的智能我却不在乎闹，怕被生活淹没，所以我才选择退后，我开始有了责任，也开始有了担当。